告老大，我们又控制住土地云，能够再度席卷合众地区了。再次实行暴风雨计划吗？上次差点把自己给毁了，你确定这回没问题？必须的，老大，因为这回我们无需用美洛耶塔的歌声控制三神云，更不用去神殿换出现行镜，从而改变三神云形态，只需要来到丰饶之词，输入这个就能获得三神云中的老大哥已经变化为灵兽形态的土地云。这样一来，就算小鬼头的皮卡丘释放再大的电球，也无法阻止我们的计划了。白洞白色的明天在等着我们。很好，火箭队向丰饶之词进发。